最後連想講出感覺極怕很無聊，存在亦變假，多麼少，誰會喜歡聽我吐苦水？想要的如何爭取？是一口拒絕到底有沒有罪？重複的自問，還是覺得等一等死不去。能耐耗直到幾多歲？留住笑面，結果將裡面粉碎。才怪原生家庭換得去，我未能圈出界線，可怎麼不肯？任何事亦太傷心，太着緊。誰會喜歡聽我吐苦水？想要的如何爭取？是一口拒絕到底有沒有罪？重複的自問，回頭又覺得不說更加乾脆，能耐耗直到多麼氣餒，留住笑面，偏偏一切沒趣。為了可以留住身邊的人，我拼到懷疑着人生。回顧在世上有什麼可興奮？當我看着遠方那麼寬容，眼前全是內疚感，不吸引。還有一種感覺更空虛，來到這種感覺太唏噓。面對自己也開始想潑冷水。唯一的願望，提示我不要活成自己討厭的模樣。無論什麼不對，忘了身體總有風吹。不要哭，為何不溫柔死去？來撫心自問，仍能如孩子笑着睡，能量已盡毫不反對，期望有份美好不會失去。